北京时间10月4凌晨 ,2018-2019 赛季欧洲联赛第二轮比赛全部结束，几家欢喜几家愁，有已经基本确定出现的豪门，也有还在挣扎的冷门。那么让我们看看第二轮结束后的小组排名和射手助攻榜情况吧。 A 组出现形势比较明朗，马竞和多特蒙德分别战胜对手全取三分，占据积分榜首位。第三轮两队的直接对话将决定谁是本小组的老大，而 B 组巴萨、国米分别战胜对手，占据小组头两名，而热刺对两连败，暂时排名第三，出现形势极为不明朗，可能成为第一支淘汰的英超球队。接着看一下 C 组情况，利物浦克夫那不勒斯直接掉到了小组第三，而那不勒斯则占据小组第一，大巴黎大圣红星排名小组第二，混乱的小组成绩直接让 C 组成为死亡小组。而第一轮没有拿下弱旅的那不勒斯仍不是被看好，实力均衡。第一组比赛中，随着加拉塔萨雷的输球，也和 C 组一样成为了小死亡之组。一组的比赛中，拜仁主场和埃贾克斯打平，收获前两名，统治力下降的拜仁也造成了本小组的混乱，但是也让埃贾克斯这个老牌劲旅有可能重新获得的欧冠淘汰赛的机会。而 F 组局势则又趋向明朗的发展，不出意外的话，里昂和曼城将携手出现。G 组中皇马爆冷并败俄罗斯，让本小组再次出现混乱形势，中央陆军趁机夺得榜首。不过后续随着皇马和罗马的状态调整，携手出现应该不是太大问题。H 组中尤文图斯大比分战胜年轻人，积六分排名小组第一名。而随着曼联的平局以及最近更衣室矛盾激化，下一轮如果输球，那么出现形势基本渺茫。看一下射手榜，第二轮比赛出现了三个帽子戏法，堪称进球大战。而梅西也贡献了梅开二度的好成绩，领衔射手榜。而上届射手王 C 罗则因为红牌停牌原因，仍旧未能获得进球。如果保持这种态势，那么梅西将加冕欧冠射手王的称号。第二轮不仅有帽子戏法，还有帽子助攻戏法。阿尔巴完成自身第一个帽子助攻戏法，巴萨独占射手榜和助攻榜第一，堪称最大赢家。